注意看，日本拳坛竟花费重金，请来3名世界冠军挑战我国实力拳王，分别是来自巴西的马查多、罗马尼亚的瓦伦丁，还有意大利的伊斯特拉特。摆明了是不将我国的实力悍将打死绝不罢休。而他们日本人又没有人有资格参加重磅拳赛，几乎每一个参加重磅对决的日本人下场全都苦不堪言。然而，当他们眼见我国悍将在重磅拳坛中威风凛凛，他们又眼红了。于是便有了这样一场充满不公平的对决，但我国巨人腿王刘策丝毫不惧，并当众表示，打完他们还要接受全日本人的挑战，只要是有不服的，全都可以上台来挑战他。废话少说，我们看到第一场比赛已经开始了。第一场比赛，刘策对上的是来自罗马尼亚的选手瓦伦丁，身穿金色短裤的便是刘策，而这个身穿黑色短裤的家伙则是瓦伦丁。废话少说，看一下双方选手的精彩表现。关于相气格斗营这边，就是卫瑞团队的这些个运动员呢，我觉得对卡夫踢来讲还是有自己特别独到之处的。是的，首先就是卫瑞在打刘威的那场比赛用了卡夫，然后之后，刘策在武锋的比赛有2场也用了卡夫，是的，收到了很大的一个利好。对，你看，随后魏威阳也用过。对，第一脚这卡夫踢。2个人从身体维度就块头上还是明显感觉瓦伦丁要比刘策壮很多，但是体脂也高了很多。刘策这场比赛的赛前降重做的还不错，这后期恢复的也是很好。今天的他应该是比较踏实。可以看到对手的进攻欲望极其强烈，不过刘策的打法却是十分聪明，你抢我必战。你若我上前，充分利用了自己的优势与对手周旋，完美的占据了本场比赛的优势位置。体重都在90公斤以上，所以我们的力量感还是非常非常的足的。我们会看到2个人的防守端做的都非常好，而且这种8人这样的比赛，你至少是要，就哪怕你拿冠军，至少也要打3场的比赛。对，所以对于整个比赛的赛程安排，还是要规划的更加的周到一些。进入到比赛，提上来又是一个卡夫，漂亮。再次后退进行躲闪，刘策完全没给到对手任何进攻的机会，而对手的腿部则是被刘策给消耗的不轻。不得不说，腿王就是腿王，这个腿法进攻的能力实在是太强了。对手想要拿下比赛胜利，若是不改变战术，那是绝对没有任何希望的。对，是因为腓骨神经它是一个并不那么灵敏或者敏锐的神经，就是等你感觉到疼的时候，它已经影响到移动的。我也有问过说这个卡夫他不需要特别大的力量，对，他要求速度快，要打到，对。我之前跟贝瑞聊这个事儿的时候，贝瑞说，有效没效不知道，反正起码挺疼的呗。撑腿已经是撑不住了，对，已经撑不住了。对，尤其是对于破坏了他的移动。对大级别的运动员，他本身体重就大，那很多这种大级别的运动员在腿啊，尤其是小腿，都相对来讲结束了。裁判直接终止了对局，没有丝毫的意外，刘策手起刀落，轻松拿下比赛胜利。那么经过短暂的休息，刘策也是迎来了他今天的第2场比赛。这场比赛迎战刘策的则是来自巴西的拳王瓦伦丁。可以看到2人的对局还是非常焦灼的。蓝方选手我们的巨人腿王刘策，红方选手瓦伦丁。废话少说，看一下双方选手的精彩表现。全面的运动员，不仅是在自己的攻防两端非常的均衡啊，而且这场比赛给我留下印象比较深刻的就是他的重击。对，这场比赛刘策的确吃了不少的重击，尤其是中线对手的前手的直拳和前手的摆拳，还是打得非常明晰的。刘策一上来还是会去选择用步伐去压一压对手，带着对手走。而且你看，36岁的一位老将，除了腹部脂肪稍微多了一点，身形保持的还是非常好。赛场应该没什么问题。而我觉得非常有意思的一点，我觉得这场比赛过后，应该很多国际的运动员开始慢慢的重视卡夫踢这个技术了。对，可以看到2人都是十分谨慎，毕竟第1场比赛老外的下场十分惨烈，所以说这一场比赛的对手也学聪明了，并未选择贸然追着刘策进攻，而是始终保持安全距离，待刘策给到机会后再上前进行打击。腿中扫漂亮，看他的马扎多拳腿的连接还是打得相当好啊！一腿上去之后马上腿带拳的这个过程，对，所以这场比赛其实在战力端还是暴露出了刘策
一部分的弱点的存在，就是比如说刚刚像韩老师说的，就是他在拳的力量感上，就是和这场比赛的对手马查多来相比，他的力量还是要比对手弱了至少2成。对，而且你看马查多就是挤压的这个能力还是非常强，这是当中的一连串的小进攻。后面我记得应该是还有一次继续把刘瑟逼在。不得不说，对手的战术还是十分成功的，在整个第1回合里。他也可以说是占尽了优势，不仅给刘瑟带来的不小的麻烦，还为自己接下来的回合积累了不小的点数优势。然而此时的刘瑟若是还想拿下比赛胜利，就必须想办法打破对手的节奏，如此才能扭转战局。还有就是比赛经验的问题了，要一点一点的去磨哈。对手你看明显就比他更老道一些，尤其是在内围和近身的时候，一旦对手打进来之后，刘瑟就有点懵了。对刘瑟的整个比赛来看的话，我觉得他战术运用得当，还有执行能力很强，打头脑很清晰。第一回合完成。对，我又想起来贝贝说他的一句话，说这孩子，最好的2点就是第一就是听话，训练当中特别听话，然后。他跟魏魏的有效沟通会很多啊，魏魏对他的指导。比赛进入第2回合，经过首回合的对拼，对手也是莫名的增添了很多的信心，竟忘记自己的战术，开始对刘瑟进行穷追猛打，而这也给到了刘瑟十分完美的机会。只要对手继续按照这种节奏进攻，那刘瑟必定会一举将其击溃。对，就是在中近距离去打的时候，你看，这就是说刘瑟听话，一上来第2回合，你明显感觉上肢的摇闪多了很多了，而且打完就撤，打。对，第2回合你会觉得明显比第1回合打得更聪明了一些，第1回合还有一点要跟对手去硬顶的那个状态。第2回合灵动了许多。对，强调对手2拳。一扫又一个，对，第3个，伸出来带拳，对，前手带后手。刘瑟的进攻十分犀利，不过对手明显不服，还想抓住刘瑟进攻的时机进行还手，但刘瑟此刻已经明显是找到了状态。不仅将比赛的主导位置夺回，还对其状态进行了不小的消耗，完全没有吃他的压力，包括他的前手依然打得非常的漂亮，有声有色。漂亮，就是这样。对，在内围之后啊，这马查多的攻击力还是相当强的，移动端有一点跟不上了。卡皮造成的效果。又是自己的回头板打到。哎。结束了，裁判直接终止了比赛。第2场比赛依旧没有丝毫的意外，刘瑟再次踢飞一条老外的小腿，不得不说这个进攻能力实在是太强了。而第3场比赛也是今天最重要的一场比赛，对手是来自意大利的名将伊斯特拉特，实力极其强悍。不过对于刘瑟我还是非常有信心的。废话少说，看一下双方选手的精彩表现。都不硬扛了，就是选择就躲掉刘瑟的卡夫。连续的重击，对，高迪奥拳的重量感啊，要比刘瑟在之前遇到的马查多更加重一些啊，这个非常的明显。踢卡夫，哎，对，不行了。是的，已经影响移动了，马上上来，果然，已经举手了，举手示意了。尤其顶住卡夫踢的一位是，没错。比赛结束，第3场比赛，刘瑟仅用不到1分钟的时间，便将对手小腿踢断，可想而知，我们中国巨人腿王的实力到底有多么的恐怖。比赛至此，台下的小日本也彻底吓破了胆子，让我们恭喜刘瑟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观众朋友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